睡前听完一本书，今天我们听撒哈拉的故事。当你身处一片荒无人烟，连干净淡水都稀缺的沙漠里，你会选择怎么活？是被贫瘠的生活磨平所有棱角，任由日子一天天枯萎下去，还是在漫天黄沙里硬生生给自己的人生开出一朵花来？又或者当你亲眼看见一个个善良到骨子里的人被世俗、偏见、不公狠狠对待，连最基本的尊严都难以保全时，你会不会也像三毛一样，哪怕自己也身处泥泞，也要拼尽全力伸手拉他们一把？很多人提起这本书，第一反应都是浪漫，是三毛义无反顾奔赴沙漠的勇气，是他和荷西在不毛之地里相濡以沫的爱情，是他把苦日子过成诗的洒脱。可当你真正沉下心读完这本书，才会发现，浪漫只是这本书最浅的一层底色。在那些幽默风趣的文字背后，藏着的是三毛对人性最深刻的洞察，是他对每一个生命最真诚的共情，是他在荒蛮世界里始终守住的那颗滚烫又柔软的心。这片撒哈拉沙漠从来不是什么世外桃源，这里有缺水少粮的窘迫，有文化隔阂带来的冲突，有落后风俗酿成的遗憾，有时代动荡下的身不由己。三毛不是来沙漠度假的游客，他是真的把根扎在了这里，用一双眼睛看遍了沙漠里的人间百态，用一支笔记下了那些被黄沙掩埋的爱与痛，笑与泪，坚守与遗憾。今天我们就一起走进这片撒哈拉，不只是看三毛和荷西的爱情，更要看看那些藏在黄沙里一个个鲜活又真实的人，看看三毛笔下那个最真实、最滚烫也最让人心疼的沙漠世界。很多人都以为是荷西带着三毛去了撒哈拉，可事实恰恰相反，当初铁了心要去沙漠的从来都是三毛自己。不记得在哪一年以前，他无意间翻到了一本美国的国家地理杂志，那期正好在介绍撒哈拉沙漠。他只看了一遍，就像被勾走了魂一样，觉得这片陌生的大地藏着他前世的乡愁。身边的人都觉得他疯了，把他的向往当成笑话。只有荷西什么都没说，默默收拾了行李，先一步去了沙漠的磷矿公司找了工作，租好了房子，安安定定地等他来。他在信里给三毛写：我想得很清楚，要留住你在我身边，只有跟你结婚。你看，真正的爱从来都不是阻止你去做想做的事，而是我愿意陪你一起奔赴，哪怕前路是一片荒芜，我也先去替你踩平路上的荆棘。三毛就这么义无反顾地去了。飞机降落在阿雍机场，他终于踩在了心心念念的撒哈拉土地上，也终于见到了分别3个月的荷西。那个原本干净清爽的大男孩，不过3个月就被沙漠的风沙吹得满脸焦红，嘴唇干裂，手上全是粗糙的茧子，连眼神里都带着风沙磨出来的隐痛。那一刻，三毛才突然明白，他心心念念的乡愁落到现实里，是一场实打实的生存考验。可就算前路再难，他也没回头。2个人在沙漠里要办的第一件大事就是结婚。现在的我们说起结婚，想到的都是婚纱钻戒、盛大的婚礼、亲友的祝福。可三毛和荷西的结婚却简陋得让人心疼，又浪漫得让人羡慕。这个比三毛小整整8岁的西班牙男孩，用最笨拙的方式给了他最踏实的安稳。他们去法院问结婚手续，秘书拿着本子念了一长串需要的文件，听得人头都大了，甚至还误会三毛是怀了孩子才急着结婚。三毛急得脱口而出，有问题的是他，闹了好大一场笑话。前前后后折腾了3个月，才终于接到通知，第2天就能结婚了。
结婚前一天，两个人还像没事人一样去电影院看了场希腊左巴，全当是告别单身。结婚当天，荷西神秘兮兮地送给他一个礼物，是一副完整的骆驼头骨。换做别的女孩，怕是早就被吓到了。可三毛捧着那个头骨，眼睛都亮了，只说了3个字：真豪华。因为他知道这是荷西在沙漠里走了很久才找到的最珍贵的礼物，是独属于沙漠的浪漫。而三毛呢，找了件淡蓝色的长裙子穿上，随手在帽子上别了一把香菜当装饰，就这么跟着荷西走路去法院结婚。路上，荷西还笑着跟他说：你也许是第一个走路结婚的新娘。婚礼简单的不能再简单，法官紧张的手都在抖，问三毛：你愿意做荷西的妻子吗？三毛只轻轻答了1个字：好。连结婚戒指都忘了戴，还是荷西先慌慌张张给自己戴上，才想起给新娘戴。可就是这样一场没有婚纱、没有宴席，甚至连亲友都不在场的婚礼，却成了三毛一生里最珍贵的时刻。因为他知道，身边这个男人会陪他在这片沙漠里，把所有的苦都酿成甜。结了婚，日子就落到了柴米油盐上。沙漠里物资匮乏，别说什么山珍海味，就连最普通的蔬菜都稀罕得不得了。可三毛偏偏有本事用有限的食材，把家里的餐桌变成了沙漠中的饭店。荷西是个地道的西班牙人，对中国菜一窍不通，这就给了三毛大把耍花招的机会。他煮粉丝汤，荷西问这是什么，他眨眨眼说：这个啊，叫做雨，是春天下的第一场雨，冻在高山上，一根一根的。第2次做蚂蚁上树，他又骗荷西，说这粉丝是加工过的尼龙钓鱼线。第3次做了荷包粉丝，他更是张口就来，说这是昂贵的鲨鱼翅膀，把荷西哄得一愣一愣的，到最后都没搞明白这雨到底是什么东西。他把猪肉干藏在毛毯里，被荷西翻出来，就骗他说这是肉做的喉片。他做紫菜饭卷，荷西拿着看了半天，非说这是办公室里用的印蓝纸、复写纸。就连上司夫妇来家里吃饭，他都敢用小黄瓜冒充笋片，炒了盘笋片炒冬菇，愣是把见多识广的上司都骗了过去，直夸这笋片鲜嫩好吃。到最后，荷西也摸清了他的透露，笑着叫他齐天大圣孙悟空，说他什么都能变出来。你们说，这些把戏真的很高明吗？其实一点都不。可就是这些小小的玩笑，这些藏在烟火气里的幽默感，把沙漠里缺衣少食的苦日子变得活色生香起来。很多人都说三毛把沙漠生活过得太浪漫了，可这份浪漫从来都不是沙漠给的，是他自己给的，是他哪怕身处贫瘠，也不肯让日子变得寡淡的心意，是他和荷西之间那份不用多说的默契和欢喜。就这样，三毛成了沙漠里的新娘。简陋的婚礼，没有盛大的仪式，可他却说那是他一生最幸福的时刻之一。只是他没想到，这片沙漠给他的考验才刚刚开始。接下来他要面对的是一个完全陌生的世界，是一群性格迥异的撒哈拉威邻居，还有那些藏在沙漠里让他震惊、心痛又无力改变的风俗与现实。在沙漠里住久了，三毛慢慢成了邻居眼里的热心人。不是因为他会写文章，也不是因为他会做中国菜，而是因为他总爱管闲事，看不得别人受苦。在医疗资源极度匮乏的沙漠里，尽自己所能帮身边人解决燃眉之急。邻居们遇到大大小小的难处，总会第一时间想到找三毛帮忙，而他只要能做到，从来都不会推辞。其实三毛哪里懂什么专业医术啊，
他所有的应急处理不过是最基础的生活常识，还有一颗见不得别人受罪的善心。他不是想当什么英雄，只是在这片医疗匮乏的沙漠里，看着那些被病痛折磨的人，他做不到视而不见。哪怕自己担着风险，也想伸手帮一把。这份善良从来都不是刻意的，是刻在他骨子里的温柔。可这份温柔在面对沙漠里根深蒂固的落后风俗时，却显得那么无力。当地曾存在的早婚陋习，是被现代文明和我国法律明确禁止的不良行为，严重侵害未成年人的身心健康与合法权益。三毛亲眼见证了这类陋习对女孩人生的伤害，内心充满了深深的无力与惋惜。沙漠里的考验不只来自于这些让人无力的风俗，还有来自大自然的突如其来的危险。有一天黄昏，荷西突然跟三毛说，沙漠深处的迷宫山附近有很多贝壳化石，想带他去找。两个人一时兴起，开着车就往沙漠深处去了。可他们没想到，这趟一时兴起的旅行差点让他们永远留在了这片沙漠里。迷宫山是一片弧形的沙堆，像迷宫一样，进去之后很容易就迷失方向。荷西为了抄近路，把车开进了沙堆之间的洼地，结果刚开进去就发现脚下根本不是沙地，是一片软泥沼。他赶紧跳下车，可已经晚了，身体一点点往下陷，冰冷的泥浆很快就没过了他的腰。三毛当时整个人都慌了，他想拉荷西上来，可身边没有绳子，没有工具，他越是往前凑，自己也越容易陷进去。就在他急得团团转的时候，远处亮起了车灯，来了3个撒哈拉威男人。三毛挥手求助未果，反而遭遇了不法侵害的风险。他果断驾车脱身，确保自身安全后，第一时间回头营救泥沼中的荷西。天越来越黑，沙漠里的温度降得飞快。荷西泡在泥浆里，再拖下去，就算不被泥沼吞没，也会被低温冻伤。三毛看着空荡荡的车子，突然有了主意。他把车子的后坐垫拆下来，把轮胎卸下来，一点一点丢进泥沼里，铺出一条能靠近荷西的路，又把自己的衣服脱下来，用刀子割成一条一条的，接成长长的布绳，丢给荷西，让他绑在身上。就这么一点点，一点点，他拼尽了全身的力气，硬是把荷西从泥沼里拉了上来。等荷西终于躺在地上，冻得浑身发抖的时候，三毛才发现自己慌乱之中居然只穿了一件内衣，站在沙漠的寒风里。两个人劫后余生，躺在沙地上缓了半天。荷西虚弱地问他：三毛，还要化石吗？三毛想都没想，答：要。荷西又问：什么时候再来？他笑着说：明天下午。这就是三毛和荷西，哪怕刚刚从鬼门关走了一遭，差点丢了性命，可他们对这片沙漠的热爱，对未知的好奇，一点都没减少。很多人说这场荒山之夜看得人手心冒汗，可我看到的是两个人在绝境里从来没有想过丢下彼此的决心。荷西陷进泥沼里，没有让三毛跟着跳下来，一直让他快走。三毛遇到了危险，哪怕自己吓得魂都没了，脱身之后第一时间还是回头去救荷西。真正的爱情从来都不是顺境里的甜言蜜语，是逆境里哪怕只有一线生机，我也绝不会放开你的手。这片沙漠就是这样，它会给你意想不到的惊喜，也会给你突如其来的考验。它会让你看到人性里最淳朴的善良，也会让你见识到最根深蒂固的落后观念和人性里的阴暗面。而三毛就这么在这片沙漠里，一边经历着，一边感受着，一边把这些故事一字一句地写了下来。在沙漠里住得越久，三毛对这片土地的好奇心就越重。他总想去看看撒哈拉威人到底是怎么生活的，那些我们无法理解的风俗背后到底藏着什么样的生存智慧。
有一天，他偶然听邻居说，沙漠里有个叫泉的地方，是当地人专门洗浴的地方。三毛一下子就来了兴趣，第二天就揣着钱兴冲冲地跑去了。到了之后，他才发现，在这片严重缺水的沙漠里，水资源决定了所有的生活方式。洗浴是一件极其奢侈的事，当地的女性有着世代流传的洗浴习惯，用最朴素的方式在缺水的环境里维持着生活的体面。三毛和荷西曾在海边远远见过一次当地的肠道清洁习俗，结果被发现了，一群人追着他们，两个人慌不择路爬上了悬崖，才终于逃掉了。后来邻居们都在传，说有个东方女人看当地人洗浴，三毛只能硬着头皮说那是其他国家的游客，不是自己，闹了好大一场笑话。很多人看这段故事都觉得好笑，觉得三毛太爱凑热闹了。可其实他不是去猎奇，是真的想去了解这片土地上的人，他们的生活方式，他们的生存状态。他没有嘲笑这些和我们不一样的生活习惯，只是平静地记录下了这一切，始终带着尊重去看待这片沙漠里所有和他不一样的人和事。可这份尊重和理解，在面对沙伦的故事时，却变成了深深的无力和心疼。沙伦是镇上杂货店里的一个年轻店员，木讷、老实，甚至有点笨嘴拙舌，平时话很少，总是低着头默默干活。有一天，他突然拿着一张照片找到三毛，想让三毛帮他写一封信，寄给他的妻子沙伊达。沙伦跟三毛说，他在阿尔及利亚打工的时候认识了这个女人，两个人结了婚，他给了女方家里30多万西币的聘礼。可结婚没多久，他就回了撒哈拉。女人说自己会来沙漠找他，可这一等就是1年多，人没来，连一封信都没有。他想让三毛帮他写封信，问问沙伊达到底什么时候来。三毛看着他眼里的期待，不忍心拒绝，就帮他写了信。从那以后，沙伦每天都往邮局跑，就为了等一封回信。店里的活再累，他都不觉得苦，只要一想到沙伊达会给他回信，他眼里就有光。过了很久，回信终于来了，信里说沙伊达也很想他，可是他没有路费来撒哈拉，只要沙伦给他寄10万西币，他马上就动身过来。三毛一看这封信，心里就咯噔一下，他太清楚了，这大概率是一场骗局。一个真心想和你过日子的人，怎么会只认钱，连面都不肯露？他跟沙伦说，这个女人大概率是骗你的，你不要给她寄钱，你辛辛苦苦赚的钱不能就这么打水漂了。可沙伦根本听不进去，他眼里的光因为这封信亮得吓人。他跟三毛说，他知道沙伊达是爱他的，只要他把钱寄过去，他一定会来的。从那以后，沙伦就像疯了一样，白天在杂货店里没日没夜地干活，晚上还要去面包店打零工，一天只睡2-3个小时。2个月的时间，原本就不胖的他瘦成了一把骨头，手被烤箱烤得全是伤，整个人脱了相。可他一点都不觉得累，只要一想到凑够了钱，沙伊达就会来，他就什么都能扛。三毛看着他这个样子，又心疼又生气，忍不住跟他说了实话，告诉他这就是一场骗局。这句话刚说出口，沙伦的眼泪一下子就流了下来，什么话都没说，夺门而出。那一刻，三毛才明白，他其实什么都懂。沙伦不是不知道这可能是一场骗局，他只是不愿意相信。在这片枯燥又贫瘠的沙漠里，这个叫沙伊达的女人是他人生里唯一的光，唯一的盼头。如果连这点盼头都没了，他的日子就真的一点意思都没有了。所以哪怕明知道前面是火坑，他也愿意闭着眼睛跳下去。没过多久，镇上就传来了消息，沙伦连夜离开了。没有人知道他去了哪里，再也没有人见过他。故事的最后，
三毛写了一句话：飞蛾扑火时，一定是极快乐幸福的。每次看到这句话，我都心里发酸。我们总笑沙伦傻，笑他飞蛾扑火，可我们谁又没当过沙伦呢？我们都曾为了一份求而不得的感情，为了一个虚无缥缈的盼头，倾尽所有，哪怕身边的人都告诉你这是错的，你还是愿意抓住那一点点虚假的温暖，不肯放手。因为在那些难熬的日子里，能有一个人让你去等，去盼，哪怕是假的，也比一无所有要好。飞蛾扑向火的时候，他看到的从来都不是死亡，是光。而沙伦奔向的从来不是那个叫沙伊达的女人，是他对爱、对温暖、对美好生活的全部的向往。这片沙漠就是这样，它有让人啼笑皆非的趣事，也有让人心碎的遗憾。它让你看到人性里的执着，也让你看到这份执着最后会怎样被现实碾得粉碎。而三毛能做的，只有把这个故事写下来，让我们记住，在这片沙漠里，曾经有一个老实人，为了自己心里的那束光，奋不顾身地奔赴过。在沙漠里生活，除了要面对贫瘠的物资、恶劣的环境，最让三毛头疼的其实是他的那些邻居们。自从三毛和荷西在沙漠里安了家，他们的房子就成了邻居们常来常往的地方。每天都有人来敲门借东西，从灯泡、洋葱、汽油、棉花，到吹风机、熨斗、钉子、电线，只有你想不到，没有他们借不到的。更离谱的是，邻居家的小孩每天准时来敲门，先是跟三毛要零钱，三毛不给，就改口要泡泡糖。邻居家的女人要把自家的骆驼放进三毛的冰箱里冻着，用三毛的红药水涂满脸去参加婚礼跳舞。家里的刀叉每天都被借走，到最后三毛吃饭只能用自己带来的手术刀。最让三毛崩溃的是邻居家的山羊，前前后后从屋顶的天窗掉下来4次，把家里砸得一塌糊涂。最后一次，山羊直接掉下来，砸在了荷西的头上，把荷西砸得头破血流。而那只山羊还把三毛辛辛苦苦种的9棵盆景的叶子全啃光了。那是三毛在沙漠里唯一的一点绿色，是他费了好大的劲才养活的。看着光秃秃的盆景，三毛第一次在沙漠里流下了眼泪。可就算是这样，邻居们来借东西，他嘴上抱怨着，手里还是会把东西递出去。有一次，邻居家的小女孩又来借火柴，三毛实在是烦了，就只给了她3根。小女孩一下子就哭了，跑回去跟家里人说了。结果第2天，小女孩的哥哥在路上碰到三毛，冷冷地跟他说：“你伤害了我的骄傲。”这句话把三毛弄得哭笑不得，也成了书里最经典的桥段之一。你们说，这些邻居让人无奈吗？真的挺无奈的。他们没有边界感，把别人的付出当成理所当然，甚至连一句谢谢都很少说。可三毛从来没有真的跟他们红过脸，也从来没有真的把他们拒之门外，因为他懂，这些撒哈拉威人世世代代都生活在这片沙漠里，他们过惯了游牧民族的群居生活，在他们的观念里，物资本就是互相分享的，没有那么清晰的你的我的之分。他们不是坏，只是生活习惯和文化观念和我们完全不一样。更重要的是，这些邻居也有着骨子里的淳朴和善良，给了三毛和荷西无数的温暖与帮助。邻居罕蒂是当地的部落长老，他会在三毛遇到危险时第一时间站出来提醒，会在西班牙人撤离前偷偷告诉三毛镇上的局势变化，让他提前做好准备。
小女孩姑卡会在三毛一个人在家的时候，天天跑来陪他说话，帮他打理家务，喂山羊。邻居们会在三毛和荷西刚到沙漠手足无措的时候，教他们怎么在沙漠里找水源，怎么应对风沙，怎么分辨有毒的动植物。甚至在荷西被困泥沼的那天，也是路过的撒哈拉威老人给三毛指了回镇上的路。他们的热情和真诚也一点点温暖着三毛在沙漠里的日子。三毛嘴上天天抱怨邻居们太烦人，可心里却始终包容着这份差异。他没有因为这些事就对邻居们产生偏见，依旧在他们需要帮助的时候伸出自己的手。这份包容不是懦弱，是刻在他骨子里的善良和通透。当然了，就算天天被邻居们借走东西，日子还是要过下去。有一天，三毛坐下来算账，发现2个人半年赚的钱居然全花光了，1分都没剩下。荷西一看账单也急了，2个人商量来商量去，决定搞个省钱计划，还得想办法赚点外快。想来想去，2个人盯上了家附近的大海。荷西会潜水，会捉鱼，他们决定去海边捉鱼，然后拿到镇上去卖，当一回素人渔夫。说干就干，2个人周末起了个大早，带着工具就去了海边。忙活了大半天，居然真的捉了满满一大桶鱼。2个人看着自己的劳动成果，笑得合不拢嘴，觉得赚钱的日子就在眼前了。结果还没等卖鱼，先请荷西的同事们来家里吃了一顿烤鱼，花掉的钱比卖鱼能赚到的钱还多。可2个人也不气馁，第2天依旧提着桶去捉鱼，准备正式开张做生意。他们先是去了镇上最高级的国家旅馆，想把鱼卖给餐厅，结果经理看着他们2个一身泥一身水的样子，满脸的不认可，根本不肯收。他们又去了镇上的地酒店，忙活了半天，终于把鱼卖出去了一部分。之后他们又去军营推销，被卫兵拦在了外面。在邮局门口摆摊，还是荷西的同事们看不下去，帮他们把剩下的鱼全买光了。忙活了一整天，2个人终于把鱼卖完了，手里攥着卖鱼赚来的钱，觉得自己特别了不起。结果晚上，荷西跟三毛说想去国家旅馆吃一顿西餐，庆祝一下今天的胜利。2个人就这么走进了国家旅馆的餐厅，点了一大桌菜，其中就有他们今天卖出去的鱼。等结账的时候，2个人都傻了，这一顿饭花的钱是他们今天卖鱼赚的钱的12倍，相当于他们辛辛苦苦捉了1天鱼，晒了1天太阳，最后花了12倍的价钱吃了自己卖出去的鱼。每次看到这段故事，我都忍不住笑出声。你们说，这是不是像极了我们的生活？我们认认真真的计划省钱，辛辛苦苦的想办法搞副业，结果到最后，总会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花掉更多的钱，把原本的计划变成一场啼笑皆非的闹剧。可三毛和荷西从来没有因为这些事吵架，也没有因为赚不到钱而垂头丧气。他们笑着接受了这场闹剧，依旧在苦日子里找着属于自己的乐子。因为对他们来说，赚钱从来都不是目的，2个人一起经历的这些趣事，一起闹过的笑话，才是日子里最珍贵的东西。生活已经够苦了，何必再为了钱让自己不开心呢？在沙漠里生活，开车是一件必不可少的事，毕竟镇子就那么大，想去海边捉鱼，想去沙漠深处看风景，想去镇上买东西，都离不开车。三毛终于下定决心，要正正经经考个驾照，把这个天梯爬上去。驾校里热闹得不得了，来学车的撒哈拉威人挤了满满一柜台。在当时的沙漠里，会开车、有驾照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三毛的学车经历也堪称一场闹剧。练车的场地在镇外荒僻的沙堆里，
正午的沙漠气温极高，人坐在车里就像闷在烤箱里一样，汗流的眼睛都睁不开，沙子打在脸上又疼又烫。笔试前，荷西怕他考不过，天天晚上拿着书考他，结果越考三毛越紧张，什么都记不住，气得荷西说他是笨人。结果三毛一赌气，把整本交通规则一字不落的全背了下来，把荷西都看呆了。可就算背得再熟，考试的时候他还是紧张的不行。进了考场，大队长特意让他坐在第一排最右边的位置，他心里还犯嘀咕，觉得大队长是不信任他，故意盯着他。结果等他拿到考卷，一下子就笑了。考卷上的题目全是最简单的交通常识题，开车碰到红灯应该怎么办？看到斑马线上有行人应该怎么办？都是最基础的交规题目。三毛花了8分钟就把考卷做完交了上去，毫无悬念地通过了笔试。可路考就没这么顺利了。第一次路考，他的动作做得行云流水，换挡、停车、转弯、倒车，每一步都做得一丝不差，围观的人都在给他鼓掌。结果他一高兴，回头去看主考官坐的塔台，就这一分神，车子一下子滑出了路面，冲进了沙堆里，当场熄火。第一次路考就这么失败了。可三毛从来不是轻易认输的人。1个星期后，他再一次去参加考试。这一次他沉住了气，耐着性子等前面的人都考完了才上阵。原本要求4分钟做完的全部动作，他2分35秒就全部完成了，没有一丝差错。唱及格名单的时候，16个通过的人里，她是唯一一个通过的女人。大队长还跟她开玩笑，说她的车开得很好，将来请她来做交通警察，倒是个得力的帮手。就这么，三毛终于拿到了自己的驾照，爬上了这座天梯。拿到驾照的那一刻，他心里的骄傲是藏都藏不住的。很多人觉得，不就是考个驾照吗？有什么了不起的？可在那个陌生的男权至上的沙漠里，一个中国女人靠着自己的本事拿到了驾照，成了镇上为数不多会开车的女人。这份骄傲是实实在在的。她从来都不是只会躲在荷西身后的小女人，她有自己的想法，有自己的坚持，想做的事就一定会拼尽全力去做到。哪怕过程里闹了不少笑话，遇到了不少挫折，她也从来没有想过放弃。这份不服输的韧劲才是三毛身上最迷人的地方，而这份韧劲最淋漓尽致的体现，就是她在沙漠里白手成家的全过程。很多人只看到了三毛把沙漠里的家变成了充满艺术气息的家，却不知道他刚到沙漠的时候住的是一间什么样的房子。那间房子在镇外的坟场区，正对面是一大片垃圾场。房子里面地是高低不平的水泥地，墙是光秃秃的空心砖墙，连石灰都没涂。屋顶有一个4方形的大洞，抬头就能看见天。厨房只有4张报纸平铺起来那么大，里面只有一个裂了的乌黄色水槽。水龙头打开，流出来的是几滴绿绿的液体，连一滴水都没有。电线上停满了密密麻麻的苍蝇，墙角的缺口呼呼地往里灌着风。就是这样一间破破烂烂，连最基本的生活条件都满足不了的房子，荷西花了1万西币1个月租下来，还跟三毛说这是全撒哈拉最好的房子。刚住进去的第1个夜晚，沙漠里的气温降到了接近0度，2个人没有床，没有家具，只能在水泥地上铺了一块帐篷帆布，缩在睡袋里冻了整整1夜，直到天亮都没睡着。可就算是这样，三毛也从来没有抱怨过。他跟荷西说，很好，我喜欢，真的，我们慢慢来布置。这句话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却太难了。沙漠里的物资贵得吓人，1桶淡水要90块西币，
一块木板要卖到天价。荷西为了多赚点钱，没日没夜的加班，每天只有周末才能回家。大部分时间都是三毛一个人守着这间破房子。他每天要提着10公升的淡水从镇上走回家。灼人的烈日下，他走4、5步就要停下来喘口气，再走10几步再停，汗流如雨，脊椎痛得发抖，面红耳赤，步子都软了。而家还在远远的地方，像一个小黑点。煤气用完了，他没有力气拖去镇上换，就只能借邻居的铁皮炭炉子蹲在门外扇火，烟呛的眼泪流个不停。可就算是这样，他也从来没有想过放弃。他跟自己说，人多几种生活的经验总是可贵的事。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着。转机发生在一个下午，三毛去镇上的5金建材店问木材的价钱，结果被告知做家具的木板要25000块以上，还缺货。他正失望地走出来，突然看见店门口丢着一大堆装货用的空木箱，又大又结实。他鼓起勇气进去问老板，能不能把这些空木箱送给他。老板很和气，当场就答应了，让他想拿多少就拿多少。三毛高兴坏了，马上叫了2辆驴车，把5个大木箱拉回了家。他守着这些木箱，像守着稀世珍宝一样，每隔5分钟就要开门看看箱子还在不在。等荷西周末回来，2个人熬了一整夜，冒着刺骨的寒风把木箱拆开，把厚木板一块一块分开。荷西的手被钉子扎得直流血，也没有停下，因为这些木板是他们打造家具的唯一希望。直到很多天以后，他们才知道，这些木箱原来是装棺材用的。可三毛知道了之后，不仅不害怕，反而更喜欢这些木板了。他说，我们2个活人住在坟场区，用棺材外箱做家具，又有什么关系呢？就用这些木板，他们做出了桌子、书架、衣柜、茶几。三毛又用空心砖铺在地上，上面放上木板，再买2个厚海绵垫，盖上彩色条纹的布，做成了一个货真价实的长沙发。家就这么一点点有了样子。可三毛没有停下脚步，他想让这个家变得更温暖，更有生气。他到家对面的垃圾场去捡破烂，把别人丢掉的旧汽车外胎捡回来，洗干净，里面填上红布坐垫，做成了一个鸟巢一样的圆椅，谁来了都抢着坐。把深绿色的大水瓶抱回家，插上一丛野地荆棘。他说，那有一种强烈痛苦的诗意。把不同的汽水瓶捡回来，涂上好看的图案和色彩，当成花瓶。快腐烂的羊皮，他学着撒哈拉威人的样子，用盐和明矾削出来，做成了柔软的坐垫。他还和荷西半夜挖了3棵花。为了买录音机，他步行到很远的外籍兵团福利社去买菜，就为了省下1/3的菜钱。他在坟场里遇到了一个刻石头的老人，用1000块钱买下了老人刻的5个石像，那是他眼里无价的艺术珍品。1年以后，这间原本破破烂烂的水泥房子真的变成了一座充满艺术气息的家。墙上贴着书法作品，书架上摆满了书，屋里有沙发，有桌椅，有艺术品，有鲜花，有音乐。每一个来做客的人都不敢相信自己是在撒哈拉沙漠的一间民房里。单身的同事们放假了总爱往这里跑，就连来沙漠考察的荷兰建筑师看完这个家都跟他说，你们把美丽的罗马造成了。三毛回答他，罗马不是1天造成的。是啊，这个家不是1天造成的，是三毛和荷西用一双手一点一点从一无所有变成了应有尽有。
是他们在漫天黄沙里硬生生给自己造了一个温暖的港湾，一个真正的家。故事的最后，房东看着这个被改造的焕然一新的房子，想要涨房租。三毛拿出合约，冷冷地跟他说：你涨房租，我明天就去告你。把房东赶了出去。然后他关上房门，放起了交响乐，走到轮胎做的圆椅垫里，慢慢坐了下去，好似一个君王。三毛说自己坐在那里像个君王，不是因为这个房子有多豪华，有多值钱，是因为他在这片不毛之地里，靠着自己的双手，真正拥有了属于自己的精神家园。他不用依附任何人，不用讨好任何人，他就是自己生活的主人。很多人都羡慕三毛，羡慕他能把沙漠生活过得这么浪漫，这么有诗意。可这份浪漫从来都不是沙漠给的，是他自己挣来的，是他在无数个难熬的日夜里咬着牙扛过来的，是他在贫瘠的生活里不肯向现实低头，一点点打磨出来的。真正的浪漫从来都不是风花雪月，是你哪怕身处泥泞，也依然有仰望星空的勇气，是你哪怕一无所有，也依然能用双手给自己造出一个罗马。而这也是三毛在沙漠里给我们上的最生动的一课。在沙漠里的日子，除了打理自己的小家，三毛最大的爱好就是拍照。他想把这片沙漠的风景，把游牧民族的生活形态都用镜头记录下来。可他没想到，这架相机居然让他闹出了好大的误会。有一次，他跟着送水车深入到沙漠腹地的游牧民族帐篷里，他给当地的老人帮忙，送他们玻璃珠串、白糖、奶粉，慢慢取得了他们的信任。有一次，他看到帐篷里的几个年轻女人有着极美的脸庞和眼睛，忍不住举起了相机，想把这一幕拍下来。结果相机刚举起来，帐篷里的男人突然情绪激动地冲了过来，大叫着说，当地的传统认知里，相机能收走人的灵魂，被拍了照的人会遭遇不幸。他们对此深信不疑，围着三毛，情绪非常激动。三毛吓得抱着相机就跑，好不容易才躲到了车上。可他看着帐篷里那几个被吓坏了的女人，心里又愧疚又难受。他没有开车走，而是当着所有人的面打开相机，把里面的底片拉了出来，迎着光给他们看，告诉他们底片上一片空白，没有人影，他们的灵魂没有被带走。看着空白的底片，围上来的人群终于松了一口气，脸上露出了笑容。一场风波就这么化解了。更让三毛震惊的是，这些人不仅对相机有这样的传统认知，很多老人一辈子都没有见过镜子。有一次，他拿出一面小镜子，给车上的2个老撒哈拉威人看了一眼，2个人吓得大叫着，几乎要翻下车去，拼命让司机停车，跳下车就跑，好像看到了什么让他们极度害怕的东西一样。原来他们活了一辈子，从来没有通过镜子看过自己长什么样子。那一刻，三毛心里说不出的震惊和唏嘘。我们总觉得他们的认知和我们不一样，可三毛从来没有嘲笑过他们，也没有因为这件事就觉得自己高人一等。他反而用自己的方式去消除他们的恐惧。他把镜子用石块叠起来，放在显眼的地方，自己当着他们的面对着镜子梳头发、擦脸，表现得一点都不怕。慢慢的，孩子们敢凑过来，在镜子面前晃一下，发现自己没事，就再晃一次。最后，镜子边围满了好奇的孩子。关于收魂的误会就这么慢慢消失了。你看，这就是三毛，他从来没有带着优越感去俯视这些和他不一样的人，他始终带着尊重和温柔去理解他们的恐惧，去照顾他们的感受，用他们能接受的方式去化解矛盾，
这份刻在骨子里的共情，是最难得的善良。这份善良让他看到了沙漠里最淳朴的美好，也让他读懂了那些藏在坚硬外壳下的破碎的灵魂。比如那个被仇恨困住了16年的沙巴军曹。三毛第一次见到这个军曹是在一个夏天的夜晚，他和荷西在镇外的坟场附近看到一群年轻的撒哈拉威人围着一个喝醉了的西班牙军人做着恶作剧。这个军人就是沙漠军团的沙巴军曹，他烂醉如泥地趴在地上，毫无反抗能力。三毛和荷西看不下去，开车把这个军曹送回了军营。当时的他们只觉得这个军曹可怜，却不知道他身上藏着怎样一段惨痛的过往。第二次见到他，是三毛去军营的福利社买牛奶，一下子买了8大箱。这个军曹开车路过，二话不说就帮他把牛奶搬上了车，送他回了家。三毛想跟他道谢，问他叫什么名字，他却冷冷地说：“对撒哈拉威人的朋友，我没有名字。”三毛当时很委屈，觉得这个人太无理了。直到后来，他跟着朋友去沙漠深处的绿洲媚赛野，才从当地的老人口里听到了那个16年前的往事。16年前，媚赛野还是一片水草丰美的绿洲，西班牙的沙漠军团在这里扎了营。结果一天夜里，一群撒哈拉威人偷袭了营房，全营的士兵一夜之间全部离世，只有这个军曹那天夜里喝醉了酒，跌在了营外，才捡回了一条命。而他的亲弟弟也在那次事件里失去了生命。全营的兄弟一夜之间全部离世，只有他一个人活了下来。从那以后，他就变了。他把死去的营区名字奥地利的弹簧刻在了自己的手臂上，一辈子都带着。他心里始终放不下这段过往，把自己封闭了起来，变成了一个冷漠孤僻的人。他活着好像就是为了守着这份执念。可谁也没想到，这个恨了撒哈拉威人16年的人，最后却用自己的命救了几个撒哈拉威孩子。那一天，当地局势动荡，西班牙人准备撤离，镇上一片混乱。军曹开车路过一片广场，看到一群撒哈拉威小孩正围着一个盒子玩，盒子上还插着一面小旗子。军曹一眼就看出来那是一颗炸弹，他想都没想就冲了过去，想把孩子们赶开。可就在这个时候，其中一个小孩拔出了旗子，炸弹瞬间就爆炸了。军曹在最后一刻扑在了炸弹上，用自己的身体挡住了所有的冲击波。他当场就不幸牺牲了，而那几个他用命护住的撒哈拉威孩子只受了轻伤。这个恨了撒哈拉威人16年的人，最后用自己的生命救了他恨了一辈子的人的孩子。他死后被葬在了已经挖空了的公墓里，他的兄弟们早已被运回了西班牙，只有他永远留在了这片他又爱又恨的撒哈拉沙漠里。他的墓碑上只刻着简单的一行字：沙巴、桑确市、多雷，1932-1975。我们总以为仇恨是人生的答案，是支撑我们走下去的动力。可沙巴军曹用自己的死告诉我们，不是的，仇恨从来都无法消解仇恨，只有爱和善良可以。那个被仇恨困住了16年的人，内心深处从来都没有丢掉最柔软的善良。他的牺牲不是仇恨的延续，是与过去的和解，是对自己的救赎。他用自己的生命给了这段持续了16年的过往一个最温柔的结局。在这片沙漠里，每天都有人来人往，每个人都带着自己的故事奔赴自己的人生。而三毛就像一个旁观者，安静地看着，记录着。他常常开着车，在那条从镇里到河西工地的公路上往返，也常常在路上载上那些徒步赶路的人，听他们讲自己的故事。这条沙漠公路
就像一个小小的人间。他载过一个穿着雪白手套的西班牙小兵，为了去镇上看一场电影，天不亮就出发，要走整整1天的路。对这个常年住在沙漠帐篷里的年轻人来说，看一场电影就是他平淡生活里最盛大的期待。他也载过一个背着背包、缝着美国国旗的美国人，只凭着一句“我是美国人”，就畅通无阻地进了戒备森严的磷矿工地，让三毛和荷西哭笑不得。他还在一个越野载过一个在路边等车的女子，这个女子爽朗又直白，跟三毛说自己靠着这份工作已经赚了3幢房子了。他的伴侣就在磷矿公司值夜班，他笑着说男人都是傻瓜，可眼里却藏着对生活的无奈。三毛从来没有评判过这些人，他没有看不起这个女子，也没有嘲笑那个天真的小兵，更没有鄙夷那个傲慢的美国人。他只是安静地载着他们，听他们讲自己的故事，然后在目的地跟他们说一声再见。因为他知道，这条路上的每一个人都在为了自己的生活努力地活着。他们或许平凡，或许渺小，或许有不为人知的辛酸，或许有不被世俗理解的选择，可每一个认真活着的人都值得被尊重。而在所有三毛载过的人里，最让他心疼也最让读者念念不忘的是那个连名字都没有的雅奴。三毛第一次见到雅奴是去镇上一个有钱的财主家吃饭，财主家富丽堂皇，而伺候他们的是一个8、9岁的黑人小男孩。他聪明伶俐，做事有条不紊，端茶、烤肉、倒茶，每一件事都做得妥帖又周到，脸上始终带着谦卑的笑容。三毛问身边的阿里，这个孩子是谁？阿里轻描淡写地说，当地还存在着奴隶制度，这个孩子就是财主家的奴隶。这2个字像一道惊雷，炸得三毛愣在了原地。他从来没想过，在那个时代居然还有这样残酷的制度存在。阿里跟他说，沙漠里的黑人生下来就被认定为奴隶，世世代代都要被主人支配。这个财主家里有200多个这样的人，他把这些人放出去，替西班牙政府筑路，每个月收走他们全部的工钱，却连最基本的生活保障都不肯给。三毛看着那个忙前忙后的小男孩，心里像被针扎一样疼。他偷偷塞了200块钱在小男孩手里，跟他说了一声谢谢。结果当天晚上，小男孩的父亲，一个同样被认定为奴隶的黑人，就找到了三毛家，要把钱还给他。他不会说话，只能用手势比划着，把钱往三毛手里塞。三毛不肯收，他就对着三毛深深弯下腰，双手交握在胸前，像在行礼一样，眼里满是感激。从那以后，三毛就叫他雅奴。没过多久，雅奴给三毛家门口放了一颗青翠碧绿的生菜，上面还洒着水。那在沙漠里比黄金还珍贵的新鲜蔬菜，是他能拿出来的最珍贵的谢礼。后来，雅奴被邻居租来盖房子，三毛才真正认识了这个男人。他是个天生的泥水匠，手艺好得不得了，砌的墙又平又直，干活又快又好。可他的主人只收租金，却连饭都不给他吃。三毛看到他每天中午就啃一块硬得像石头一样的干面包，三毛心疼他，给他做了吃的，可他一口都不吃，只是小心翼翼地包起来，用手势跟三毛比划着，要带回去给我的女人和孩子吃。三毛从他的手势里读懂了，他有一个妻子，3个孩子，都在帐篷里等着他。他虽然被这套残酷的制度困住了身体，可他心里装着满满的对家人的爱。他自己吃再多的苦，受再多的罪，也想把最好的东西留给自己的家人。更让三毛震惊的是，这个没读过书，连话都不能说的人，居然懂星象，
会画地图，他能准确地画出沙漠的地形，能认出天上的星座。他用手指在沙地上画着，指着天上的星星，再指指自己的心，然后比出小鸟飞翔的动作。三毛从他的手势里读懂了他想表达的意思。我的身体虽是不自由的，但是我的心是自由的。这句话像一把锤子，狠狠砸在了三毛的心上，也砸在了每一个读者的心上。他的身体被这套残酷的制度困住，被随意支配，没有自由，没有尊严，连吃饱饭都成了奢望。可他的灵魂从来都没有被囚禁过，他有自己的思想，有自己的骄傲，有自己的爱，有自己对自由的向往。他比那些把他当成工具的人活得更像一个人，更高贵，更体面。三毛拼尽全力想帮他，他给他送吃的，送穿的，给他的妻子和孩子送布料，可他能做的实在是太少了。他改变不了这套残酷的制度，改变不了他的命运。后来雅奴的主人把他转交给了远方的人。三毛知道消息的时候，疯了一样跑过去，只看到雅奴正要被带走。他把自己身上所有的钱，还有家里一条厚厚的毯子，都塞给了雅奴。雅奴看到毯子和钱，突然从车上跳了下来，抱着毯子疯了一样往家的方向跑。他不顾身后追来的人，拼了命地跑回了那个破破烂烂的帐篷，把那条彩色的毯子紧紧围在了自己的妻子和孩子身上，把钱塞到了妻子手里。他连一句告别的话都说不出来，就被追来的人强行带上了车。车子越开越远，雅奴的身影渐渐消失在了撒哈拉的夕阳里。他的妻子和孩子抱着那条毯子，缩成一团，像3块被风沙凝成的石头。三毛站在原地，眼泪像小河一样流满了面颊。他什么都做不了，只能眼睁睁看着这个善良、聪明、心里装着满满的爱的人被命运裹挟着，消失在了漫天黄沙里。我们总觉得自由是理所当然的，尊严是与生俱来的。可对雅奴来说，他拼尽一生都得不到最基本的自由和尊重。可就算是这样，他也从来没有丢掉心里的光。他用自己的方式爱着自己的家人，守着自己的尊严，守护着自己灵魂的自由。他是被制度困住身体的人，却是灵魂的君王。而这也是撒哈拉的故事里最让人心碎，也最让人震撼的力量。如果说雅奴的故事是撒哈拉里最让人心碎的遗憾，那哭泣的骆驼就是这本书里最沉重、最惨烈，也最让人无力的结局。故事的主角叫沙伊达，她是镇上医院里的助产士，也是撒哈拉沙漠里最耀眼的一朵花。三毛第一次见到她，就被她的美震惊了。灯光下的沙伊达有着近乎象牙色的双颊，漆黑的深不见底的大眼睛，挺直的鼻子下面是淡水色的一抹嘴唇，消瘦的线条像一件无懈可击的塑像那么优美。她的目光轻轻一转，沉静的微笑就像一轮初升的明月，一下子笼罩了一世的光华。她不仅美，还善良，还专业。她是镇上为数不多受过高等教育的女人，是医院里最好的助产士，不知道亲手迎接了多少新生命，救了多少难产的女人。可就是这样一个美丽、善良、专业的女人，在镇上却被所有人非议。镇上的人对她充满了恶意，说她和很多男人不清不楚，说她背叛了自己的宗教，信了天主教，是整个民族的耻辱。男人们觊觎她的美貌，得不到她就反过来诋毁她，污蔑她。只有三毛知道，这些全都是谣言。沙伊达是个孤女，父母早亡，是医院里的嬷嬷们把她养大，教她读书，教她护理，
所以他才信了天主教。而他之所以跟警察奥菲鲁阿走得近，不是因为他们有什么不清不楚的关系，是因为奥菲鲁阿是她丈夫的弟弟。沙伊达的丈夫不是别人，正是撒哈拉人民解放阵线的领袖，被四处通缉的游击队领导人巴西里。他们已经秘密结婚7年了，还有一个孩子。这件事除了他们最亲近的家人，没有任何人知道。不是因为他们不爱，是因为太爱了。巴西里是游击队的灵魂人物，树敌无数。如果让别人知道沙伊达是他的妻子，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软肋，沙伊达和孩子随时都会有生命危险，所以他们只能偷偷相爱，偷偷见面。巴西里常年在沙漠里奔波，居无定所，生死未卜。沙伊达就在镇上，一边做着助产士，一边守着他们的孩子，守着这个不能说出口的秘密，默默等着他回来。他承受着全镇人的非议和诋毁，承受着无尽的孤独和恐惧，却从来没有抱怨过。他不能解释，也无处解释，他只能把所有的委屈都咽进肚子里，只在见到三毛的时候，才会偶尔流露出自己的脆弱。可在那个动荡的年代，个人的命运在时代的洪流面前，渺小得像一粒黄沙。当时当地的局势极度动荡，西班牙政府准备撤离，镇上的局势一天比一天紧张。原本平静的小镇，一夜之间就变成了风雨飘摇的孤岛。就在这个最危险的时候，巴西里冒着生命危险，偷偷潜回了镇上。他不是来逃命的，是来见沙伊达，来接他和孩子走的。他知道这里马上就要乱了，他不能把自己的妻子和孩子留在这里。那天晚上，巴西里和沙伊达躲在三毛的家里。巴西里看着沙伊达，眼里满是化不开的柔情和愧疚。他跟三毛说，沙伊达是他的妻子，拜托三毛一定要帮他照顾好她。他还跟三毛说，等局势稳定了，他一定带着沙伊达光明正大地站在所有人面前。可谁也没想到，这一别就是永别。巴西里离开三毛家的那天晚上，就遭遇了不测，失去了生命。巴西里死了，沙伊达的天塌了。更残忍的是，那些害死巴西里的人反过来污蔑沙伊达，说是她出卖了自己的丈夫，说她是奸细。他们把所有的脏水都泼到了这个刚刚失去丈夫的女人身上。而带头的是镇上的富家子弟阿吉比，他觊觎沙伊达的美貌很多年，一直想占有她，却一次次被沙伊达拒绝。现在巴西里死了，他终于可以肆无忌惮地报复这个不肯屈从于他的女人了。他们把沙伊达抓了起来，要在镇外的屠宰场当众审判他。三毛听到消息的时候，疯了一样往屠宰场跑。他想救沙伊达，他想告诉所有人，沙伊达没有出卖巴西里，她是巴西里最爱的妻子，他不可能出卖她。可他被疯狂的人群挤着推搡着，根本靠近不了。他只能眼睁睁看着阿吉比和他的同伙将沙伊达带走，当众对他施加了毫无人性的羞辱与暴行。周围的人群无一人上前阻止，反而冷漠围观着这场悲剧的发生。就在这个时候，奥菲鲁阿像一头豹子一样从人群里冲了进来。他手里拿着枪，拉开了伤害沙伊达的人，把沙伊达拉到自己身后，用枪指着围上来的人群。他是沙伊达的小叔子，是巴西里的亲弟弟，他要用自己的命护住自己的嫂子。可他只有一个人，一把枪，对面是一群红了眼的人。几声枪响过后，奥菲鲁阿倒在了血泊里，当场就失去了生命。沙伊达看着倒在地上的奥菲鲁阿，发出了绝望的惨叫。他扑到奥菲鲁阿的身上，再也没有了反抗的力气。最后，他也在这场混乱里失去了生命，死在了他救过无数次生命的屠宰场里。三毛站在人群里，
看着眼前的一切，哭得浑身发抖，却什么都做不了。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个美丽、善良、像月光一样温柔的女人，被这群疯狂的人活活吞噬了。故事的最后，三毛写道：天慢慢黑了，四周空旷的看不清东西，只有屠宰场里骆驼的悲鸣，一声接着一声，越来越响，越来越高，整个天空都充满了骆驼们哭着的巨大回声，像雷鸣一样向他照了下来。那片沙漠里，哭泣的从来都不是骆驼，是沙伊达，是奥菲鲁阿，是巴西里，是那些被时代的洪流碾碎的无辜的生命。沙伊达做错了什么吗？他什么都没做错，他只是爱上了一个想为自己的民族争取未来的男人，只是坚守了自己的宗教信仰，只是凭着自己的本事救了一个又一个生命。可就是这些，让他成了众矢之的，让他落得一个如此惨烈的结局。他的悲剧不是他个人的悲剧，是那个时代、那片土地的悲剧。在动荡和混乱面前，个人的爱情、善良、生命都渺小得不值一提。在愚昧和偏见面前，美丽和优秀反而成了原罪。三毛把这个故事写下来，不是为了制造噱头，不是为了渲染悲剧，他是想让我们看到，在这片看似浪漫的沙漠里，不仅有诗和远方，还有动荡的残酷，人性的黑暗和无法言说的无力。他用自己的笔记住了沙伊达，记住了这个在沙漠里像月光一样温柔，也像月光一样破碎的女人，让我们在很多年以后再读到这个故事的时候，依然会为她流泪，为她心痛。到这里，撒哈拉的故事我们就都讲完了。很多人都说这本书是浪漫的天花板，是无数人心里的诗和远方。可当我们真正沉下心读完所有的故事，才会发现这本书里从来都没有不食人间烟火的浪漫，只有一个叫三毛的女人，在一片贫瘠的沙漠里，把苦日子一点点过成了甜。她住的是漏风漏雨的破房子，喝的是稀缺的淡水，每天要面对邻居们无休止的打扰，要适应完全陌生的文化和风俗，要亲眼看着一个个善良的人被命运裹挟，却什么都做不了。她不是什么天生的勇士，她也会害怕，也会委屈，也会在山羊啃光了她的盆景的时候忍不住流下眼泪。可就算是这样，她也从来没有向生活低过头。她用废弃的木板做家具，用旧轮胎做沙发，在垃圾场里捡宝贝，在漫天黄沙里给自己造了一个温暖的家。她用自己的行动告诉我们，真正的浪漫从来都不是你去了多远的地方，看了多美的风景，是你哪怕身处泥泞，也依然有仰望星空的勇气，是你哪怕认清了生活的真相，也依然热爱它，是你哪怕见过了太多人性的黑暗，也依然守着自己心里的那份善良和温柔。而这本书里最让我动容的，从来都不是三毛和荷西的爱情，是三毛对每一个生命的尊重和共情。他没有看不起沙漠里那些和我们生活习惯不同的邻居，反而包容着他们的差异，一次次伸出援手。他没有嘲笑飞蛾扑火的沙伦，反而读懂了他对爱的执念，心疼他的身不由己。他没有把雅奴当成一个被制度困住的人，反而看到了他灵魂里的高贵和自由，把他当成平等的朋友去对待。他没有跟着全镇的人一起非议沙伊达，反而成了他唯一的朋友，在他最无助的时候，坚定地站在他身边。他就像一束光，照进了这片荒蛮的沙漠，也照进了那些被命运遗忘的角落里。他用自己的笔记下了那些不被看见的人，
那些不被在意的故事，让我们在很多年以后依然能看到，在那片漫天黄沙里，曾经有过这样一些人，这样一些事，这样一些爱与痛。在这本书的附录里，有三毛写给远在中国台湾地区的父母的书信，还有他写的重新的父亲节。在信里，他不再是那个天不怕地不怕的三毛，只是一个让父母操碎了心的女儿。他年少的时候叛逆、倔强、辍学、离家，四处流浪，让父母流了无数的眼泪，担了无数的心。他在信里跟父母道歉，说自己半生浪掷，一次次伤害他们，却从来没有好好回报过他们。他说自己写这些故事最初的目的只是为了让远在中国台湾地区的父母放心，让他们知道女儿在沙漠里过得很好。那些看似洒脱的文字背后，藏着的是他对父母最深的爱和最沉的愧疚。他在外面是独当一面的大人，可在父母面前，永远是那个需要被照顾的孩子。而这份柔软，也让三毛这个形象变得更加真实，更加鲜活，更加让人心疼。很多人问我，读完撒哈拉的故事，最大的收获是什么？我想，最大的收获是学会了怎么去生活。我们大部分人都不会像三毛一样，义无反顾地奔赴一片沙漠，可我们的人生也总会遇到像沙漠一样的困境，总会有难熬的日子，总会有面对不公却无能为力的时刻，总会有求而不得的遗憾。而三毛教会我们的，从来都不是怎么去寻找浪漫，是怎么在平凡的甚至是糟糕的生活里自己创造浪漫，是怎么在看清了生活的真相之后依然热爱它，是怎么在这个冷漠的世界里守住自己心里的那一点温柔和善良。三毛的文字有他自己独特的温度和力量，有很多细腻的情感和动人的细节，是无法通过解读完全传递的。如果你被这些故事打动，强烈推荐你去阅读原著，亲自走进那片撒哈拉沙漠，感受三毛笔下的爱与痛，浪漫与残酷，亲自去见见那个永远热烈、永远自由、永远真诚的三毛。我们下期故事再见。